离开东宫前，我向皇后求了一场女宫比试。快结束时，小郡主故意碰倒了蜡烛，毁了整幅刺绣。我红透了眼睛，看向明堂上的人影，求个公道。守候了10年的太子没有看我一眼，判小郡主胜出。在我收拾行囊时，他找到我。姑知道他是故意的，乔儿是太嫉妒你了，孩子心性才会做出这种事。乔儿是金枝玉叶的郡主，从小被宠坏了。你是最听话懂事的宫女，这种比试无足轻重，你就让她，哄她高兴。她不知道，这场比试是为她选妃，我输了便要离开宫去婚配。可后来，高高在上的太子却堵在我的花轿前，卑微地求我再比试一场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既然刺绣被烧毁，那就不用看了。这一场女宫比试是郡主胜出。明堂上，威仪疏冷的嗓音传来。商福燕看了我一眼，眼尾扫过我脚下被烧毁的刺绣，清冷的嗓音轻描淡宣判了郡主林乔胜出。林乔不掩满眼的得意，笑意盈盈朝我投来嘲弄的一瞥，嘴唇微动，无声对我道：真是不自量力。一个宫女在太子哥哥眼里算得了什么？只要我想要撒一撒娇，太子哥哥都会判我赢。我僵立原地，呼吸停滞，红着眼眶望向他。东宫皇位上的人，金冠蟒袍，哪怕我13岁入宫，贴身陪伴照顾他10年之久，他看我的眼神也没有缓和半分，冷峭中透着压迫，仿佛担心我不服从这样的结果，会哭会闹，会求他改判结果。地上的刺绣，被烧毁的刺鼻气味直冲鼻尖，我在呛咳声中，雾气浸透了眼底。他还不知我磕破了头才求来这场女宫比试，若是输了，对我意味着什么？我忍着眼底委屈不甘的烫灼，求救地朝皇后娘娘方向看了一眼。我不求其他，只想求一个公道。所有人都看到了，我花费几个时辰方才绣好的凤凰于飞图，在收针完工的一刹那，被一旁的郡主林乔故意碰到了蜡烛，滚烫的蜡烛油滴落在绣图上，眨眼功夫烧成了灰烬。我拼死不顾烧伤的危险，想要抢回剩下的刺绣，却被林乔身边的工人拦住。从始至终，端坐高位的商福燕看在眼中，却没有出声为我说过一句。皇后刚朝我为难的摇头，皇位上就传来居高临下不悦的呵斥声。女宫比试结束，姑已经宣判，还有什么不服气，在此胡搅蛮缠？自己粗心大意护不住刺绣，也怪不到旁人身上。大殿嘲笑奚落的目光尽数落在我身上。贱婢就是贱婢，殿下宠她一点，便让她记不清自己身份。可不是，还想跟郡主争，早该认输了。我苍白了一瞬面色，惨然地笑了起来，已分不清是痛楚、失望还是难堪。工人捧着此场比试的彩头走到林乔面前，林乔面颊红润，拎着裙裾向他的太子哥哥谢恩。他看够了我失魂落魄的狼狈，才伸手揭开托盘上盖着的红布。商福燕给他的获胜彩头是国库中绝无仅有的灵犀果。我耳畔轰的一声鸣响，脸上的血色不剩下分毫。5年前的冬夜，太子遇到刺杀，落入冰冷结冰的太湖中。湖水太冷，一时间周围的护卫都不敢下去施救。是我跳了下去，身上的宫裙浸透了冰水，又湿又沉，差点与他一同坠入湖底。我用尽全力将昏迷的商福燕救上了岸。他贵为太子，及时得到太医救治，而我自那个冬夜后落下了病根，风雪夜里都会痛入骨髓，如万根冰刺扎入肉里。只有国库中的灵犀果做药引，才能药到病除。商福燕也曾心怜我，向我保证会将那颗灵犀果赏赐给我，但在见到那颗救命的果子，却是他故意偏袒，赏赐给别人。顷刻之间，我忘了呼吸，也忘了心头的疼，似乎留在他的身边也没那么重要了。我浑浑噩噩离开了宫殿，林乔早已守在门口，有意拦住我的去路。他摇了摇手中的果篮，眉目舒展，轻笑着：100年一颗灵犀果，何等珍贵，你也想要对不对？我不过说了一句，想尝尝它的味道，太子哥哥就当了真，
用这种办法赏赐给了我。听闻你陪在太子哥哥身边10多年，为他连命都能不要，到头来呢，连我一根头发丝也比不上。我向他撒撒娇，就比得上你舍弃性命。清堂，像你这样的贱婢，在东宫里何其多，你在太子哥哥眼里什么也不是。他朝我眨眨眼睛，有不屑，也有可怜。这句话不用他挑明，我已经大彻大悟。既然这么多年的陪伴，为他豁出性命，也抵不过小郡主的一句撒娇，那我也没必要记着当年的约定，继续留在东宫里，守着他一辈子了。我回到了宫中下人居住的院子，与我共事多年的工人见我回来，一时间全都围了上来，七嘴八舌问结果。清堂姑姑可曾赢了？清堂姑姑的绣工是东宫最好的，太子殿下的吉服都只让清堂姑姑缝补。商福宴祭祖回来，他的表妹林乔郡主闹着要看烟花，他抛下所有政务，陪他放了一夜的烟花。册封大典才会穿的吉服上被烫出了一个洞，林乔慌乱害怕的掉了2滴眼泪。商福宴就把吉服丢给了我，让我顶着杀头的罪为林乔善后，帮他连夜缝好吉服。我缝好吉服，却因几夜不休，心力交瘁，病倒了1个月。商福宴得知我病了，只赐下几副药材，也没有放在心上。他习惯了我的付出，知道无论如何，我也会守着他。工人见我久久不说话，也明白过来，为我鸣不平。清堂姑姑是输了，那个小郡主金贵得很，连穿针引线都不会穿，清堂姑姑怎么会输？清堂姑姑求了皇后娘娘那么久，在大殿外面跪了1天1夜，磕破了头，才求来比试的机会。我舌尖微动，满嘴比黄连还苦的味道。该怎么解释？一个人想让你输，想偏袒旁人的时候，你如何去争，也赢不了。殿下糊涂，清堂姑姑是为了他才。小宫女还没说完，被我捂住了嘴，不要妄言，小心被人听去了，挨板子。我回到厢房，开始一样样的收拾起物件，不起眼零碎的簪子、镯子、香膏，是10年来商福宴赏赐给我的所有东西。这些不起眼的赏赐，哄得我心甘情愿为他付出所有。相比之下，他这些年赐给林乔的，无一不是罕见的珍宝。3年前，江南闹水患，商福宴作为太子，想要做出功绩，主动请缨下江南赈灾。江南水患疫病肆虐，没有人愿意随他前往，唯有我收拾好行囊，追上了他的马车。商福宴染病，病倒的时候，我一家家磕头，为他求来了药，一勺勺喂入他嘴里。也是在那时，商福宴死死握住我的手，满眼猩红，让我发誓留在他的身边，永远也不离开。他会待我好，会给我一个身份。也是这句誓言，让我鬼迷心窍，到了本该出宫的年纪，跪在皇后面前，求一个比试的机会，能留在他的身边。赢了，可以留在东宫；若是输了，我出宫另嫁他人。为了这场比试，我苦练绣功，熬红了双眼，指尖还有细密没有愈合的针眼。而他这么轻易，就让我输得一败涂地。我收拾好明日离宫的行囊，把这些商福宴给我的赏赐留了下来，喊来那些小宫女们挑选。清堂姑姑，这些你都不要了，簪子、手镯还都是新的呢。我垂下眉眼，很淡地笑了笑。商福宴给我的这些赏赐，我视若珍宝，一次也没舍得用过。而今，这些东西，还有捧在心尖上10年之久的人，我都拱手让了出去。小宫女们各自挑选完后，纷纷宽慰我。清堂姑姑心灵手巧，人也生得秀质，出宫之后不愁嫁人。说到底还是太子殿下没福气，弄丢了清堂姑姑，还有谁无微不至对她好？我动了动唇角，我的婚事已经定下了。那些宫女吃了一惊，追着问我到底是谁。我没有回答。当初和小郡主比试时，我就答应了皇后娘娘，赢的人嫁给太子殿下，输的人嫁给昏迷不醒的清河王爷当冲喜娘子。等宫女们离开后，我扶着桌角，咳出了血迹。这些年寒气入骨，身体一年差过一年。若无灵犀果治病，我也只剩1年可活，这也是我答应皇后娘娘的原因。最后1年寿命，嫁给谁又有什么所谓？当夜，入秋的寒风一吹，我又发起了高热。迷迷糊糊醒来，一道龙姿凤张的身影坐在我的床边。他握着我的手指，
正在为我的指节上药。传来的刺痛才让我想起为了抢回烧毁的刺绣，指尖被火舌烧出了几颗燎泡。只是那是时候满心想着赢，想着留在他身边，什么也顾不上。我收回手，冷淡地拉开拒绝，跪在床榻上朝他行礼：奴婢见过殿下。奴婢居所简陋，殿下千金之躯不该过来。商福燕僵了一下，这么多年，我从没有对他这样疏离生分过。他烦躁拧紧眉心：清堂，你在跟姑置气？姑宠你太过，你也敢跟姑闹脾气了？我诚惶诚恐回答他：奴婢不敢。商福燕闭了闭眼，忍着眼底情绪，叹了一口气：林乔什么脾气，你不清楚吗？他身为郡主，金枝玉叶惯了，看你刺绣比他出众，他才憋着一口气，想故意刁难你一下。你别怪他，你向来是姑身边最会织兰心的宫女，就不能让他吗？让他赢一次，哄他高兴罢了，对你又没有什么损失。我心下一点点凉透，嗓子堵塞的厉害，声音很轻地问他：那颗灵犀果呢？殿下知道奴婢有寒症，答应过奴婢。商福燕不耐打断了我的话：一颗果子而已，你想要，姑派人再寻一颗给你，你没必要跟乔儿争。你寒症也不是1天2天了，这么多年不都忍下来了吗？吃点止痛药就行了。乔儿孩子脾气，想尝尝灵犀果的味道，姑不好不答应他。我手指揪紧了身子下的被子，眼泪被他偏袒的几句话差点勾得落下。殿下，奴婢等不到第2个灵犀果了。我自嘲千唇，缓缓开口：这是我唯一能续命治病的药。因为林乔好奇它的味道，商福燕没有犹豫，就把它送给了旁人。面前的人脸色蓦然沉下，以为我还在闹脾气，故意说这种话刺激他。清堂，你何时才能明白姑对你的一片苦心？商福燕又气又恼，恨我不明白她的好意。林乔是姑的表妹，她不当太子妃，以后也有其他高门贵女入东宫。姑把灵犀果给她，也是为了磨一磨你的性子，免得你得了宠爱，太过骄纵，惹恼了太子妃，受到惩治。你只是东宫的婢女，只有你乖顺听话，那些名门世家女才能容得下你。我听完，浑身控制不住轻颤。他故意盼我输，把我救命的药给别人，都只是为了磨一磨我的性子，怕我身为宫女得了宠爱后太过骄纵，惹了未来太子妃生气。委屈可笑撕扯我的心，陪他的10年，他从未懂我，也从未相信过我。商福燕见我一直不说话，语气收敛了冷意，多了一丝温柔。姑这么做都是为了你，伤了你，实则是为了保护你。清堂，你素来懂事得体，等太子妃入宫后，姑就给你名分。商福燕说完，等着我的反应。他以为我明白他的苦心，会跟以前一样懂事的容忍退让，但这一次我只是安静地点点头。奴婢能理解殿下的好意，也祝殿下和未来太子妃琴瑟和鸣，为民称颂。商福燕僵住了，他心口突兀的重重一跳，浑身的血液也凝固了一瞬，只觉得有什么不对。我朝宫门外看了一眼，天色已经微亮。等天色大亮，宫门开启后，我便要登上离宫的马车，领着皇后的旨意嫁给别人了。商福燕走后，我没了睡意。长侍嬷嬷过来：清堂姑娘，东西都收好了没有？时辰到，该出宫了。我扬了扬手中单薄的行囊，露出一笑，跟着她走到宫门口。一道朝阳照亮了出宫的门槛，眼见着自由解脱就在眼前，忽然一道急促心慌的厉喝传来：清堂，你要去哪？商福燕快步走近，神色晦暗，还透着一丝慌乱。清堂，你是东宫中的宫女，不要以为得了姑的几分宠爱，就能擅自离宫。一旁的长侍嬷嬷开口为我解释：殿下是误会了，清堂姑娘得了皇后娘娘的懿旨，可以出宫嫁。她的话没有说完，被我声音淡漠的打断：是皇后娘娘托奴婢出宫采买，过几日便会回来。长侍嬷嬷看了我一眼，却没有拆穿。听闻我只是出宫采买还会回来，商福燕松了一口气，下意识抿紧的嘴唇也松开。她低声轻语：也对，你是东宫婢女，离开这又能去哪？是姑多想了。姑来找你，是因为乔儿的衣裳破了，整个东宫你的绣工最好，你去帮乔儿缝补一下。我弯了弯唇角，讽刺的轻笑：殿下忘了，
我秀技不如郡主，大殿之上您判我输了。商福燕的脸色闪过难堪，清堂那点小事，值得你记着这么久吗？姑已经向你解释，不过是为了保护你，磨练你的心性罢了。快跟姑回宫，乔儿性子急，半刻钟也等不得。为了不让商福燕发现异样，我已拿到了皇后娘娘的令牌，随时都能离开东宫，不差这一时半会。跟商福燕回到东宫，林乔指着流仙裙上的破洞，对我道：“跪下给我缝上。”我看了一眼商福燕，她朝我道：“清堂，你是东宫的奴婢，见了谁都该下跪。姑越宠你，你应该越懂得规矩。乔儿性子一直如此，你又不是不知。上一次他虽然赢了你，但心里还是不痛快。你再顺着他的心意一回。”我收回了落在商福燕身上的视线，深深吸气，吐出憋在胸膛的酸痛，半蹲下身子，给林乔缝好破洞。殿下，奴婢现在可以走了吧？待了10年的东宫，此刻我一刻也不愿多待。林乔又让工人拿出嫁衣丢在我面前。你是东宫里的奴才，缝什么不是缝？不如把我要成亲的嫁衣也缝一下吧。我目光一点点冷下，疏冷平静地出声拒绝。奴婢绣工平平，不敢去绣郡主的嫁衣。林乔拽着商福燕的衣袖，一下子就红了眼睛。不过是让太子哥哥身边的婢女帮我绣一下嫁衣，他也不愿，百般推脱，是不是不想祝福我？商福燕看的目光流泻出寒意。清堂，你太让姑失望了。乔儿马上要嫁给昏迷不醒的清河王，他本就难过，你竟然还拒绝他，你何时变得这般不知礼数？乔儿又没有别的要求，不过是让你为他缝一下嫁衣，这点小小的要求你都不能满足他。我垂下眸光，定定望着面前的嫁衣，唇角牵了牵弧度。嫁衣上面绣着龙凤，分明是太子妃的嫁衣，只有商福燕眼瞎看不出来。但我没有点破，走到宫门门口时，珍重地朝他俯身，行了最后一礼。太子殿下，日后保重。商福燕蓦地脸色发白，心前传来莫名的刺痛，忍不住想要追上去。他唤住我：“清堂，今日你不是要出宫吗？姑送你去宫门。”我神色顿住，害怕他发现我出宫之后就再也不回来。还好林乔挡住了他：“太子哥哥不要去，他不过是故意说那样的话引你担心。你这样宠着他，只会让他恃宠而骄。”商福燕的脚步果然停了下来，他神色复杂。忽然身后的林乔把手指按在银针上，他痛得脸色苍白：“太子哥哥，乔儿受伤了。”商福燕回过神，目光触及他指尖的血迹，一点细小的伤口就让他乱了心神。“清堂，乔儿受伤了，你自己出宫吧。”我转身跟着长侍嬷嬷一步步朝着宫门走去。出宫之后，我住在别院中，等着嫁给清河王冲喜。见我几日没有回宫，商福燕源源不断地给我写信，她让我安心等着嫁她。等皇后定下太子妃人选后，她定会对我负责，绝不辜负。我失笑看完信笺后，尽数扔入火盆中烧了干净，像是将这些年对她的痴傻，对她的感情全都烧尽了。半个月之后，东宫热闹地准备着太子的大婚，而我穿上了简单的嫁衣，一顶小轿送入清河王府，同昏迷不醒的王爷拜堂成亲。婚礼进行的简单，没有通知任何宾客，我只是东宫婢女送来的冲喜娘子，这辈子只能守着活死人一般的商墨尘。清河王府中那些下人看我的眼神也藏着几分同情怜悯，但我不在意，我只有1年可活，只要有个落脚的地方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喜堂上，我顶着盖头，孤零零地握着红绸缎，一个人走完了礼仪流程。被下人送入洞房后，我一把掀开了头顶的盖头，回身看了一眼躺在喜床上昏迷不醒不能动弹的夫君。不得不说，这位战场上的杀神，威名远扬的清河将军极为养眼，墨眉如剑，悬鼻如玉，说是秋水为神，玉为骨也不为过。哪怕没有睁开眼，身上也散发出凛冽寒意。我端来交杯酒，朝他示意，温和道：“从今往后，我便是你的娘子，你是我的夫君，1年的时间，我们相处愉快。和昏迷的清河王能发生什么呢？我只是需要一个落脚的地方，需要一个身份。
酒量很浅，喝完一杯酒，我就已经有些醉了，没有脱衣，晕乎乎地倒在了我名义上夫君的身边。忽然，一只大掌握住了我的手腕，我酒醒了大半，恍然睁大了眼眸，看清面前的人竟是昏迷不醒的商墨尘。将军，他握着我的手腕没有松开，唇角微勾，目光打量我，你就是送来给本王冲洗的小妻子。我慌乱地说不出话。他轻轻搂着我，莫怕，本王不吃人。那一晚，我与商墨尘没有来得及圆房，清河王醒来的消息就传遍了整个王府。太医过来为他诊脉，确定他醒来之后并无大碍，身体一切恢复了正常。清河王笑着道，都是无期的功劳，他确实是个福星。我听着面颊烫了起来，又有些怅然。习惯了在东宫的奴颜婢膝，第一次有人堂堂正正介绍我是他妻子，说我是他的福星。成婚第2日，要入宫拜见皇上皇后，商墨尘与我一同前往。哪怕我劝过他刚醒来，身子没有大好，在王府中休息，我可以应付，他还是怜惜地握住了我的手腕。夫妻本是一体，为夫既然已经醒来，怎好让你独自一人去面对？皇后得知清河王在成婚当夜醒来，也是啧啧赞叹，夸我是个有福气的。她叹了一口气，本宫倒是有些悔了，应该留你在东宫当个良娣。我跪下摇头，妾身与王爷一见倾心，太子殿下也值得更好的高门贵女。和商福宴错过，也是我的福气。出了皇后的宫殿，迎面遇上意想不到的人。商墨尘刚醒来，身体一疲倦，我心疼的让下人先带他回马车休息，只是慢了2步，被太子堵了个正着。他见到我，眼底闪过怒意，又气恨的抿唇。翅膀硬了，出了一趟宫，这么久才回来，还记得自己的身份。我被他按住肩膀，烦躁的蹙了蹙眉，刚想解释，他松开了手，不耐道，又在跟姑耍性子，故意在宫外不回来，好让姑担心你。不是，我嫁了。话没有说完，商墨尘没耐心听完。太子妃的人选已经定下了，清堂你也可以收拾一番，过几日当姑的良娣吧。他说话间带着几分高高在上的施舍，眼神瞥过，他含笑望着我，似乎等着我高兴的谢恩。商福宴思量着，仍是不忘敲打我，哪怕你当了良娣，也不能忘记自己身份低微，必须谨小慎微，事事以太子妃为尊。这样的话我听过千百遍，这一次我不耐再听下去了。想到商墨尘还在马车中等着我，我心焦急起来，草草朝着太子行了一礼。哪怕商福宴在后面铁青着一张脸喊我名字，我也没有回头看一眼。走回清河王府的马车旁，天空下起了小雪，晶莹剔透，恍若碎玉。天气一冷，我身体内的寒症又犯了，无数根寒针在体内穿刺，我脸色发白，手背抵着唇角，咳出了血迹。一只漂亮纤长的手从马车帘子后面探出，扣住我的腰肢，眨眼间将我拉入燃着熏香、温暖如春的马车内。他指尖搭上我的脉搏，体内寒气这样重，这么多年辛苦你了，很痛吧？我愣神的听完。商福宴判我输的时候我没哭，灵犀果被商福宴送给别人的时候我也没哭过。他简简单单的一句话，让我再也忍不住眼底的酸烫，掉出了眼泪。商墨尘抬起手，修长的指节为我擦去眼泪。不哭，往后都不会痛了。可是世上的灵犀果到哪去寻第2个？晚上回到清河王府，商墨尘端来一碗药让我喝下。我从不怀疑他，端来药汤一饮而尽。等我喝完后，他笑着温声道，这里面就有灵犀果。在我错愕间，他继续温柔道，不过只有一半。灵犀果本是我寻遍天下才找来调养身子的药材，这些年征战不休，若无灵犀果为我续命，我也难以活太久。我慌忙站起身，想将喝下去的灵药吐出来。商墨尘快我一步，握紧了我的双手，喝下去了，哪好再吐出来。一颗灵犀果，我们一人一半。堂儿，我们结为夫妻，本就该生同亲，死同学，我愿意把一半寿辰分与你。东宫之中，到了太子大婚之日，商福宴穿着喜袍，看着太子妃在众人簇拥下一步步朝他走来。他也许了清堂良娣位分，
可今日他一直没有见到清堂，慌乱不安，让他坐立难安，甚至没了成婚的心思。他数不清是第几次去派人去寻清堂。商福燕摔了手中的杯盏，恨声道：敢跟姑闹脾气，梁帝的名分还不够吗？不过是东宫旧仆，还想当上太子妃不成？姑是太宠他了，让他养肥了胆子。直到长侍的嬷嬷来劝，殿下，她1个月前已经离开东宫，早已嫁人了。什么？商福燕像是中了一箭，钻心的痛让她喉咙发紧，鼻息间盈满了血味。你再说一遍，姑不信。陪了他10年，拿命救过他的人，怎么能说把他丢下就把他丢下了呢？千真万确，清堂姑娘现在已经是清河王妃。商福燕捂着心口，良久才喘息，不顾一切往外疾步而去。你们说的，姑一个字也不信。姑要去问母后。东宫乱作一团，宫人拼命阻拦。嫁入东宫的林乔掀开盖头，哭红眼睛，泪眼婆娑，拦在商福燕前面。太子哥哥别去，我们大婚之日，你不要让乔儿难堪。商福燕死死盯着他这张脸，脸上浮现出陌生又迷惘的神色。为什么是你？嫁给姑的人为什么会是你？林乔擦了擦眼泪，软着嗓音，得意的一勾唇角。清堂，他输了呀。不是太子哥哥你亲口判他输的吗？他那个贱婢真蠢，求皇后给他一次比试的机会。他答应我，若是输了，便由他替嫁去给清河王爷冲喜。商福燕不敢置信，从身躯到嗓音都在发抖。你说什么？是他亲手把人推出了皇宫，推到了另一个人的身边。商福燕出现在清河王府的门口，我万般没有想到。他穿着喜袍，狼狈赶来，衣袍皱了，就连头上的发冠不知何时也掉了。贵为太子的人，披头散发，毫无仪态可言，执拗地站在府邸门口。他见到我，猩红的眼眸闪起亮光。清堂，姑来履行承诺了。你不喜欢梁帝的身份，姑让你做侧妃。我良久没有言语，只是摇头。商福燕讥笑起来，清堂，你别忘了，你只是东宫的婢女，我给你侧妃身份还不够吗？难不成你还想当姑的太子妃？他对我语重心长，那个位置你坐不上，姑已经尽其所能，给了你最好的。清堂，姑已经把心都掏给你了。他激动地嘶吼，那些女人只得到了位置，而姑的心都在你这。我笑了起来，殿下的心只值这些吗？这般不值钱，我还是不要了。商福燕愣住了，脸色涨红又发青。我轻笑，我曾为了殿下舍弃生死，没有向殿下所求过任何。当年在大殿上，我要的不过是公正。殿下是怎么说的？让我不要胡搅蛮缠，让我让一让林乔郡主。我都让了，什么都不要了，殿下何必还追来这里？对着商福燕难堪颤动的眼睛，我道：太子妃的位置我不会要，能当清河王妃，此生已经圆满。不知何时，商墨尘来到了我身后，温柔地拿过大氅为我披上。外面风冷，你寒症还未痊愈，也不知爱惜自己。他嗔怪着，指尖的动作却格外细致。商福燕被这一幕气红了眼睛，口不择言。清堂，你也学会假惺惺装可怜了。在东宫那么多年，也没见你这么柔弱过。也对，你不用这种手段，我那病恹恹刚从昏迷中醒来的皇帝，如何对你死心塌地？他讥讽的刚说完，一道清脆的巴掌声响起，商墨尘抢在我前面，一耳光扇在了他脸上。扇完之后，还柔声问我有没有吓到你？以后这种事交给我做就好。你要打谁，我来做，不要弄脏了自己的手。商福燕愤恨道：你敢打姑？为何不敢打？商墨尘与他对视，沈笑：父皇都忌惮我手上兵权战功3分，没有我为你打来天下，凭你这个废物也能坐稳东宫的位置？商墨尘动了动身形，为我挡住冬夜的寒风。堂儿当初不该救你，就该让你溺死了池水里。他命悬一线，呕血忍痛，你居然把灵犀果给了另外一个女人，就为了让她尝尝味道。你这个蠢物，还不知道没有那灵犀果，清堂只剩下1年的寿命。商福燕瞳孔骤然一缩，磕磕绊绊，不会的，那么多年他都熬过来了，他没跟我说过。他若是早说，在大殿上
我不会判林乔胜出。他面无血色，嘴唇开开合合。清堂，你们再比试一次。这一次，姑无论如何让你赢。无论如何让我赢？太好笑了。笑着笑着，为什么想落泪？我唇角扬了扬，满眼都是嘲讽。外面传来了哭声。林乔哭哭啼啼找到这里，眼泪成串往下落。太子哥哥，你不要瞧了吗？今天是我们成婚夜，你不跟我回去，我就死在这儿。反正明日传出去，我都没法做人了。以前的商福宴对他有求必应，但这一次他听到林乔的哭声，只有厌烦。最终在林乔的以死相逼下，商福宴还是回宫同他完成了婚事。我听闻后只是不以为意一笑。他为了林乔，总会一次次心软，一次次容忍。还好我不在东宫，不会疼了。没过多久，边境敌军再次来犯。商墨尘领兵出征，没想到一向养尊处优的太子也站了出来，他也要去边疆历练，和商墨尘一起上战场。林乔和皇后的百般劝诫也没用，他打定了主意，要立下一番军功事业。商福宴离开前还找了我一次，但我没有见他。他让人向我传话，他不比商墨尘差，他会让我后悔舍弃他，另嫁了别人。只是没过多久，边疆传来了噩耗，太子战死沙场，棺椁被送回了皇城。听闻这个消息后，满朝皆惊讶，皇后和刚成为太子妃的林乔哭晕过去好几次。皇后受了刺激之后，人变不好了，时常疯疯癫癫。皇上无奈将她送去佛寺中静养。但国不能无君，群臣上书要另立储君。其中再次立功的清河王呼声最高。又是一年雪夜，册封的圣旨送入了清河王府，商墨尘被立为太子，我们何府搬入了东宫。再次踏入东宫，一砖一瓦似乎都没变，又似乎变得找不出原来的样子。我顺理成章拿了宝册，成为了太子妃。林乔见了我也需跪拜行礼，他却不服气，神色尖刻。一个贱婢罢了，飞上枝头也装不成凤凰。卑贱之人也配坐上高位，迟早一日我还会把你拉下来。一个暖风和煦的午后，我被太医检查出已有了身孕，但东宫空荡。商墨尘的身边只有我一个太子妃，也有人劝商墨尘多立些侧妃、良娣，却被他拒绝了。理由是他身子不好，不能纵欲，有我一个便足够了。但总是有人不甘心。他从军营回来的那夜，林乔跌跌撞撞闯入他的寝宫，中了药一样，浑身滚烫往他的身上扑。他咬着嘴唇，故意撕扯开衣裳，好热，殿下救救我，我快难受死了。商墨尘冷笑之后，拎着他的脖梗，把他扔入了外面的太液池。几番折腾后，林乔彻底清醒过来，害怕地哭着求饶。从那之后，我再也没见过林乔，宫人偶然提起，才知他自请去为先太子守灵去了。3年之后，宝华36年春，帝王并天，商墨尘登基，他携着我的手，在百官朝拜中，一步步走上那至高的位置。我身披凤袍，聆听着山呼万岁。商墨尘搀扶着我，与我同坐。万丈长辉笼罩，我再次感谢上苍，让我遇上了对的人。当年殿上的败局，却是我人生最好的开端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